我家小臭鼬是每天能睡20多个小时的睡神，哎呦，还在睡呢，饭都不吃了吗？有噻，早上啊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确定不起来玩玩吧？起来跟我玩玩吧。你要是不起来，那我就一直在这里守着你。行吧行吧，你安心的睡吧，我就在这里安安静静的，你先睡的。小葫芦都打起来了，别睡了，别睡了，白瞎了。